好，那我们今天再来介绍这个 Line 的东西哈。我现在再把 Line 执行起来，所以我们要到带的对，在 Line 里面开始来准备做一些介绍。设计好。然后呢，来上次呢那个什么，上次我们有做过几个，有我们上节课没有复习到的一个功能，是在之前在上一堂有讲到的，我这边稍微复习一下。比如说呢，我找阿青先生来要跟他讲话，要跟他讲话。然后呢，讲话其实不只有打字，如果你觉得打字太累了，有时候是在开车的情况之下，人家赖来了，你看到了，但是你想急着回他啊，对，你可以用讲话的方式。讲话分两种，一种是直接打电话给他，打赖也可以打电话啊，那不会寄到月租费，都是透过网络出去的，除非你有3G 网络，你就可以透过那个什么那个打电话的部分出去。所以来，我说有两个哦，一个是你直接打电话给他，第二个是你讲一段话录起来传过去给他听。好，我们先讲最简单的讲电话。上次就是前2节课我们有讲到，讲电话怎么讲呢？比如说我现在就是连哎，您上网了吗？我现在在上，那我等一下我先连另外一位。关系嘛，你那个密码在哪里？然后等一下我录完我再给你，因为现在有在录可以直接连线的话，那我就找您好了，我就找您来。比如说呢，我现在要跟他讲电话，我这边右下角这个地方有一个电话，就是你要进到跟那个人那个讲话的过程当中，右下角有一个电话，你按下去之后免费通话。比如说来，他那边就会听到声音了。好，等一下哦，要等一下。OK，到时候你那边就会出现那个，有一个声音嘛，有没有听到？哎，这就是 LINE 的电话声。好，那你就按接听。好，接听了之后呢，现在其实电话当中，我在讲电话，你那边就听得到了。哎，那当然有一种，这时候我想切视讯，就是我想要看到你的影像，那我先把我的影像打开来，那你的影像要你自己打开。像比如说，就按这个地方，我按一个视讯，我的影像就会打开来了。你看现在就有我的影像，那您要不要把那个视讯也打开来？您点一下画面，然后会有视开来，有吗？你有点到视讯啊？有了。你看，我就会看到他的影像，但是我的右上角是我的影像。但是所以跟人家讲电话的时候，也要随时注意自己的影像，不要用变成这样，只有嘴巴这样子讲啊。这你就要对，要镜头要对到这个右上角的小镜头，要看清楚。OK，要自己要对到里头去。那如果不讲的话，你就可以现在我也要讲老实话，赖的网络不太好，通讯不太好。以后下次我们会教，我先讲完，这个地方结束的时候我就按结束，就会挂断了。以后这个 line 因为我们现在先教 line 的时候，所以先让你们用 line 的可以通讯。未来我们会教另外一个东西叫 Skype，它的视讯跟那个声音都会比较好。好，就跟人家讲电话，甚至你跟国外讲电话，用 Line 常常断断续续的，Skype 会比较好，影像也传得很好。OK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先来请各位试一下，我再讲一次怎么操作哦。Line 执行起来之后呢，你到这里的名单当中，一个你可以在好友底下找到那个人。你看，在好友的话底下找到这个人，然后是按免费通话，或者是你要用视讯通话，这样就可以直接打了。但是如果你今天是在聊天的这个情况之下找这个人，预设点进去，他会认为你是要打文字，那没关系。这时候如果你真的要在电话，你就按电话免费通话，然后等到接上了之后，你再决定要不要视讯，你可以再把视讯打开来，可以吗？好，我这边就结束了。那就先请各位，网络如果一旦连好了，你们可以互找对方来聊一下。